下来我们要选择开始这一堂的 testimony for those who have。 说的是，谁又能带给你真正的平安呢？唯有这位平安的神里，在基督里，我们才能做到这些。那我们还有什么理由不跟随神，不做神喜悦的事情呢？在这动荡不安的世界，人人都渴望平安。真正的平安是拿不掉的，是不受外面环境影响的，因为这平安不光是一种感觉，而是因为活的神住在我们的里面，环境会变好，忧虑的事会变多变少，但在我们里面的主是不改变的，是不会变的。亲爱的弟兄姊妹，平安，平安。感谢神带领我回家。我叫徐中云，祖籍是安徽人。1997年，我成为厦门航空公司空姐中的一员。2001年，在一次香港飞往厦门的途中，我与我先生相识了，一面之缘就这样被他骗到了。现在想来，这是神的最大的恩典。对，2003年初我们结婚，当年年底12月23号，我先生第一次带我来美国，第二天是平安夜，我们去了纽约的一个华人教会，那是我第一次近距离的面对面听到那个诗歌，当时就泪流满面，却不知道那边是圣灵第一次感动我。一个月以后，2004年1月29号，我的女儿出生了，一个大雪纷飞的夜晚。那不是我女儿，对。初为人母，什么也不懂。当时我先生的基督徒朋友，当时一个叫温伯恩和汪桑娜的那个朋友，以及伯恩的大姐，经常过来看我，给我一些宝贵的经验，以及给我送些吃的。他们夫妇呢是虔诚的基督徒，一直在教会服侍。他们的儿子女儿也非常非常的优秀。当时他们无私的奉献，以及向家人般关怀，令我感动并感恩。当时我就默默地想着，我将来也要成为像他们一样的人。女儿满月后，我们就回国了。临走的时候，桑娜姐送我一本圣经，一个繁体版的圣经。那年应该就是我第一次接触到福音。2004年到2014年，这十年里我们过得非常顺利。我虽然心里感谢上帝赐福我有幸福的家庭、健康的身体、顺利的工作，但并没有真正认识神，也没有常常去教会，更没有读神的话语，更不知自己是个罪人。不知道弟兄姐妹有没有同感，就是很多时候I started paying more attention in church and wanted to go around the relationship.
clear that Jesus made my me a better person, my own Savior who died on the cross to save me, and is the Lord of my life.在上帝和众人面前问你几句话，你是否承认自己是个罪人？是的 ，Yes。你是否接受耶稣基督为你个人的救主？是的 ，Yes。你是否愿意跟随耶稣，做耶稣的门徒，一直到永生？是的 ，Yes。按着你刚刚的任性，现在我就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李丽施洗。终于的先生在那儿是吧？我们刚刚都听到美好的见证，我们见证神爱你，爱你们全家。虽然经过流泪，但神的恩惠与你们永远同在。李丽，钟云，钟云。徐宗云，你是否承认自己是个罪人？是的。你是否接受耶稣基督为你个人的救主？是的。你是否愿意跟随耶稣做耶稣的门徒？ Emma, yes. It's Emma. Emma, you confess you are a sinner? Yeah. And you believe Jesus is your redeemer? Yes. You want to be his disciple? Yes. Yes. Based on your confess, I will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of the Son, of the Holy Spirit. You are a sinner, and you know Jesus is your Redeemer. You accept, and you believe Jesus, and be his disciple for your whole life. Based on your confession, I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Holy Father, the Father, the Son, and the Holy Spirit. It's great that we have so many new brothers and sisters, newborn babies. So everybody, we cherish, dry them up. So during this time, I think it's, we do have a lot of. Vincent is 13 years old. I'm 56 years old. 很感谢主，我们能够在这里见证神的恩典，每一个都是神的见证。真的今天起来的时候，一路开车过来就满心欢喜，感谢神。你有没有发现，每一个人见证的时候，我们心里都被激动。所以这位神是真神。在厦门，那个中原是厦门。李丽是云南，你们的 Emma， 然后你们家的 Vivian、Vincent， 真的求主来恩待，就是特别是像中文第一句话“回家了”，是非常非常的震撼。虽然我们不是很熟悉一家的，但是你们觉得今天就有点像家的感觉，是不是？我看到那个 Vincent， 我就爱上他。真是很，你看你听他的见证，然后听姐姐的见证，很真实。晚上会怕黑，会怕孤单。然后温神说，小时候英文还不是那么好的时候，他
他有那种 anxiety， 那种忧虑。其实这就是我们的孩子。今天特别感谢主，看到钟明的先生跟孩子，我们给钟明的先生再掌声。飞机上一眼瞧到他也了不起。So Tim, we are also welcome you, okay? You and the lady, right? Yeah. Tim, would you want to say some words? Let's welcome you. Some words. Yes. Want to say that it's great to be able to.Meet all of you, I've met several of you at the picnics that you've held. It's great also that Lily's been able to find a place and a group of people that she can meet with. You know, certainly being new to the U.S. Is a challenge. I'm sure you know, all of you have gone through many of that. And that she's been able to find a second family here, I think is great. And this also gives me another reason. Mandarin, which I need to continue to work on. I appreciate everybody's patience when I try to work through that. But a great group of people. I know Lily speaks highly of you all when she's talking. Great to have such a welcoming group of people. So, Xie Xie, Fei Chong. Tim, you want to baptize next time? Do you want to baptize next time? I believe my mom told me that I was baptized shortly after I was born. My friends know! 感谢主啊，那个终于李丽回来了哈，感谢主。我们在等其他三个年轻的人哈，那个终于的老公，你要讲两句话。我也喜欢我太太说的是我们回家了，到教会就有一种回家的感觉，感觉很舒服。以前我在纽约的时候，我最喜欢的事情是每个圣诞节的晚上，圣诞节前夕跟晚上两天，我会到曼哈顿的教会去听那个唱诗啊，听唱诗觉得很 peaceful。就是很舒服啊，那种家的感觉。虽然我不是基督徒，但是我希望有一天，但有一天加入哈，还要成为师范呢。Do this in remembrance of me， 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体。他的身体为我们这个有罪的身体破碎，好叫我们这个破碎的身体有一天可以完全。这是主耶稣的身体。如果你是神的儿女，我邀请你一同起立来领受这个饼。邀请你一同起立来领受这个饼。这是主的身体。This is my body, which is for you. Do this in remembrance of me. 让我们以感恩的心一同来领受。请坐。In the same way, after supper, he took the cup, saying, "This cup is new covenant in my blood. Do this whenever you drink it in remembrance of me." 这是新约。亲爱的弟兄姊妹，无论你有多少的毛病，无论你有多坏的习惯，无论你有多糟的性格，无论你有多坏的行为，没有任何人可以改变你。That's a good thing， 就是你不断纪念这个约，你不断纪念这个约。所以为什么他说你要 remember， 他会让你 transform， 他会让你成为一个更好的先生。更好的妻子，更上进的学生，更努力的员工，当然也是更 powerful 的 pastor。 请我一同起立来感谢主。
我们吃主的饼，喝主的杯，是表明主的死舍命，只等他的来。让我们感恩的心一同来领受。天父，我们感谢你，我们举杯，因为在敌人面前，你为我们摆设筵席。我们为李毅，为钟宇，为 Emma， 我们为丽敏，为冰城，我们感谢主，因为你为他们预备筵席，你的得胜成为他们的得胜。所以主啊，你让我们因着今天看得见的道，洗礼跟主餐。求主你帮助我们每一位，因为你把得胜的画面摆在我们面前，希望无论遇到哪怕是过去的牢狱之灾、无妄之灾，也去造成我们家人的分离，但是主，我相信这一切都要成为化妆的祝福。在我们每一个人听到这样见证的人当中，我们知道你是神，你是主，你是永恒。我们短暂的人能够领受永生，我们感谢你。因此我们吃这饼喝这杯，我们表明你是死的，但是你又死里复活，你要必要再来迎接我们，掌权做主做王，让我们一生跟随你，做你的门徒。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请坐。现在教会要送礼物，照相机预备，还有受洗证，一会儿才会有花。我们要